112集，沙波略起兵。御医离去，沙波略可汗遵循医嘱，每天一大早即在可赫敦的陪同下出牙帐走动走动，晒晒初升的太阳。天气渐热，草原上真正的夏季到来了。这里的夏日白天日照强烈，很热，夜晚却很凉爽，昼夜温差大。沙布略夫妇总是赶在早晨太阳刚刚露面的时候走出帐篷，因为草原的早晨清爽宜人，经过一段时日的调理，可汗已经能如常人一般进食肉类和喝奶茶，身体恢复得很快。这一日，夫妇俩一早刚出牙帐，见附近有一骑者走过，沙布略一招手，骑者翻身下马，牵马朝他走过来。可汗二话没说，拽过骑者手中的缰绳，嗖的跃到马上，两腿一夹马身，那马便如离弦之箭，朝着刚刚升起的太阳疾驰而去。眨眼，尚未会过神来的可赫敦便只看到一个黑点儿，再一眨眼，连黑点儿都已化入望不到尽头的草原深处了。自去年被阿波打败，沙布略就一直受伤病的困扰，并自然而然失去了突厥各部落国首领的地位。他先是卧床养伤，伤口见好，又患了肚子痛的病，前后已近一年没有骑过马了。而这对草原上的男人来说，不能骑马也就意味着是一个十足的窝囊废。当下他又能驰骋在草原上，又是草原上的一只鹰了，他为之激动，为之血脉纷张，一股重夺大可汗地位的豪气亦从心底油然涌出。此刻尽享骑马快乐的沙波略感到马身出汗了，才放慢骑速，调转马头，跑回原地，把马交还给了那位骑者。咱又能跃马扬鞭了，沙波略高兴地对可赫敦道。是啊，大义公主亦是无比兴奋地说，可汗矫健之身手丝毫不亚当年。如果刚才骑的是一匹骏马，还可以跑得更快。可惜了，可汗把自己最好的马送给了御医。那没啥，他救了咱的命，给啥都应该，何况只是一匹马，况且咱的好马还很多，还怕挑不出几匹可用的。是啊是啊，人在草原上能够重上马背，何愁没有好的坐骑，公主说。咱刚才见可汗骁勇的模样，就在想可汗能有今日还应该感谢一个人呢。你说的是长孙将军吧？不错，他不仅把你的病情详细地告诉了御医，还提醒御医把药也带上。长孙将军至于可汗，可谓是用心良苦，无微不至。咱心里亮敞着呢，只是他是老朋友，往后答谢他的机会还很多呢。沙布略夫妇说的没错，长孙晟的细致周到为御医的诊断提供了重要的参考，还为治疗赢得了时间。沙布略晒了太阳，骑了马，意气风发地回到牙帐，看了看陈列于牙帐之中的珍宝。这些宝物大都是战利品，见证了物主昔日的荣耀与辉煌。他看着看着，心潮澎湃，壮心不已，即命安遂家登记为近臣和侍卫，分图通知本部落内的墓主于次日来牙帐议事。他要向他们宣布，沙布略可汗要带领他们去消灭阿波，并使达头可汗臣服，以重现昔日辉煌。平日在沙布略面前特别顺从的安遂家，此次却是唱了反调。可汗，您得三思而行，接受教训，
请不要再自相杀戮了。当年阿伯为啥不这么认为？沙伯略愤慨地道：“咱被他整得身败名裂，不找他报仇泄恨，找谁呀？再说，您的身体还没有完全康复，打起仗来没日没夜，身子若是再被拖垮，要恢复就更不容易了。”“是啊，您别心急，报仇的事来日方长。”大义公主觉得安穗家的话很对，也劝说道：“不爱。”沙伯略决心已定地说：“咱已忍受屈辱整整一年，不能再这么窝囊下去了。可汗呐，咱不能再这般相互内斗，自己人打自己人。阿伯是你兄弟，西边的殿爵是你叔，都是骨肉相连呐。”安穗家终于把憋在心中的话吐露出来：“嗯，你原是这么想的。”沙伯略用异样的目光盯住安穗家：“可是他们把咱当侄子当兄弟没？咱被他叔侄两个打得身受重伤，还唯恐咱不死，一路追杀，把咱赶至此地。若不是大隋出面调停，咱不早死于他们之手了。唉，如此冤冤相报，何时得了呢？”安穗家摇头叹息，并进一步的道：“可汗，您想过没有，仅在几年前，咱还是个无比强大的突厥汗国，一个一呼百应的大家庭，可是在不经意间缘何败落到如此地步？在下以为此都是源自咱共同之敌大隋的挑拨离间。”哦，沙伯略睨了安穗家一眼，然后问：“何以见得？”“此事现在是愈看愈明。”安穗家说：“两年多前，咱突厥汗国的大可汗，众所周知，各部落国拥戴的明明是您，可是大隋却有意把象征最高权力的狼头道授予了达头可汗。此还不算，而且一向为咱尊为朋友的长孙晟，却在此时又是阿波投靠了大隋，这样方使您愤怒无比，并由此而引发自家兄弟手足相残。”“有道理。”对大隋一贯嫉恶如仇的大义公主想起娘家的悲惨遭遇，不加思索的道：“没想到长孙晟这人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咱和可汗刚才还在说可汗的病能迅速康复，要好好的感谢长孙晟，没想到他竟是个心怀不轨、几面讨好的小人。”“长孙晟绝对不是咱突厥汗国的朋友，而是咱最阴险的敌人。汗国之间的自相残杀和互相猜忌，多缘起于他。”安穗家出身低下，他原是沙伯略的一名侍卫听差，他做事勤快、聪明好学，而且绝对忠于自己的主人。此外，他不仅会养马，尤其善于照看一群骆驼。战时，他就用骆驼装载肉干、粮食和水，以备急需。平日，沙伯略的妻妾子女缺吃缺用了，就派他拿些皮毛和突厥人打制的刀具、铁器等，用骆驼载着去边境城镇换些布帛、绸缎和盐茶之类的。时间长了，他不仅能说一口流利的汉语，还懂得如何同关中人打交道。北周的时候，他还做沙伯略的使节，领七匹骆驼到过长安。就这样，安穗家变成了沙伯略身边最得力的助手。可是这一回，沙伯略竟没有听安穗家的话。他说：“你的话确实有一定的道理。至若说到长孙晟，到底是朋友还是敌人，咱亦暂且不论。不过，有两件事，咱是看得清楚的。当咱身负重伤，身处绝境的时候，却是大隋救了咱。
当咱身患重病，自己都以为必死无疑的时候，又是大隋派来的御医救了咱的命。此外，还有两件事，也是明摆着的。一是，咱作为大可汗的原有地盘，至今还为阿波所占；二是，电爵倚老卖老，自命为突厥汗国的大可汗，咱咽不下这口气。目下，咱必先把此二事摆平，今后再细论是非曲直不迟。话既说到了此份上，安遂家只好闭嘴从命，并与牙帐中另外几名僚属分别通知周边墓主来牙帐议事。可汗的牙帐内通常只有极少的几名近臣和侍卫，大部分僚属皆分散在辖地各处，管理自己的奴仆和牛羊。一日后，各大小墓主才陆续赶到牙帐之中，他们中的一些人与可汗的牙帐相距百多里或者是数百里，有的墓主已有很长时间没见到伤病缠身的可汗，突然见其神采飞扬，郑重其事地身着可汗袍服并安坐于榻上，皆感惊奇。待偌大的牙帐已经挤得满满当当时，沙布略可汗开口就道：今日请大伙来，就为一件事，报仇雪恨，夺回咱原有的家园。咱为啥会败落到如此地步？皆因达头和阿波此二畜类，他们不讲叔侄和兄弟情义，尤其是阿波那小子，侵占了咱的牧场，抢夺了咱的牛羊，还想置咱于死地。可苍天有眼，让沙伯略大难不死，而今又成了草原上的一只雄鹰。说到此处，沙伯略用力地拍打着自己的胸脯，继续道：咱的可赫敦告诉我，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大家听着，咱允你们明后两日做好准备，磨好刀枪，备好干粮，第三日一早带着你们的队伍到此处集合，咱要先一举歼灭阿波，再一鼓作气直捣达头可汗营盘，收复失地，以重振咱部落往日雄风。与会者顿时群情激愤，摩拳擦掌。沙布略原是大可汗，凡部落的人哪甘屈人之下，谁不想收复自己的牧场呢？突厥人兴兵打仗其实就是这么简单，可汗一声令下，各牧主即为带兵将领，自己属下的牧民和奴仆即是士卒，他们自备几日的干粮，自备武器战马，人人能骑善射，叱咤风云，骁勇无比。几日后，当沙伯略可汗在夜幕的掩护下杀入阿波可汗营地的时候，以为沙伯略病入膏肓，丝毫没有防备的阿波还未来得及召集自己的军队，他的牙帐就被一锅端了。所幸的是，阿波半夜起身小解，忽听远处传来一阵激烈的狗吠，觉得情况有异。过了一会儿，千军万马即如潮水一般的杀来，阿波一看情势不对，便单枪匹马的逃之夭夭，向西边的达头求援去了。沙布略可汗率军横扫了阿波辖地，不过令他万万没有料到的是，此番战事竟是螳螂捕蝉，黄雀在后。正当他觉得解恨，纵容部下在阿波属地烧杀抢掠的时候，殊不知因为自己的兵马倾巢而出，惊动了雨林的另一位突厥部落首领阿拔。去年先是沙伯略一气之下攻占了阿波的辖地，杀死了阿波的母亲，被激怒的阿波在达头可汗的支援下一路追杀，将受伤的沙伯略驱赶出他原有的辖地。这样已无处栖身的沙伯略只好领着自己的残兵败将于败退的地方安家，而他的这一落脚处却正是阿拔的辖地。阿拔是个小牧主，畏惧沙伯略往日的威势，
对此敢怒而不敢言。不仅如此，沙伯略的僚属们来到人家的地盘，还常常得寸进尺，不断地向外扩张，而且常与阿拔属下的一些墓主为放牧的事情闹纠纷，使阿拔已达到忍无可忍的地步。而今见沙伯略率军倾巢而去，阿拔便立马召集属下夺回了自己的属地。为了防止沙伯略的报复，还将包括大义公主在内的所有头领的妻妾儿女全部扣押起来做了人质。正为报仇泄恨杀得兴起的沙伯略，忽闻自己老巢被端，怒不可遏，又转过身来欲血洗阿拔。而就在此刻，被大隋授予狼头道的达头可汗见到阿波又成了光杆司令，更令其不堪容忍的是，他还听说沙伯略欲图东山再起，并要重做突厥汗国的大可汗，于是他亲率10万大军从西边杀来，欲灭沙伯略嚣张气焰。这么一来，沙伯略可汗又再次陷入到了腹背受敌的绝境之中。迎面而来的是掳去他妻儿做人质的阿拔，而后面追来的则是达头可汗强大的铁骑。一乱方寸的沙伯略只好于且战且退中派人向大隋皇帝告急，并请求皇上允其穿越沙漠到南面大隋边境内的白道川一带暂避，以躲过一劫。可是还没等皇上回音，达头的追兵已至，沙伯略只好别无选择地硬着头皮率军遁入沙漠。此时适逢盛夏，沙漠中酷暑难当，他们原先虏获的阿波部落的俘虏借此逃窜的是无影无踪，劫掠来的财物也是一路丢弃干净。不过达头可汗率领的追兵亦是对沙漠望而却步，放弃了追杀。平日看似无比粗暴的沙伯略，每临重大的战事总让安岁家掌管着一支骆驼队，此次又是这支骆驼队救了他，也救了大家。骆驼这畜生能负重，能耐沙漠中的酷热与饥渴，一路上他丢弃了抢来的所有财宝，但骆驼背负的粮食、肉干和水却没有丢弃。不仅如此，在草原纵横捭阖、经验丰富的沙伯略经3日3夜的沙漠煎熬，还居然在一片低洼的沙漠中找到了几处泉眼，他们在此略作停留，补充了食水，又经数日跋涉，某日在太阳渐渐西沉的时候，牵在沙伯略手中的马竟突然跃起前蹄，灰灰地叫了起来，不一会儿像是受到感染似的，又有几匹马也朝天嘶鸣。沙伯略惊喜地说，是马嗅到了湿气，都把精神打起来吧，趁天黑之前冲出沙漠。于是疲惫已极的兵马又振作了起来，不约而同地都加快了速度，似与西沉之日头赛跑一样，朝一座不高的沙丘爬去。果真，当这群在酷热、饥渴、疲劳之中饱受煎熬数日的士卒登上沙丘的时候，忽的眼前一亮，在夕阳的映照下，一片绿洲呈现眼前，而且还有一条荡金月银的小河从草地间流过。